兄弟们好，我又来了。这次呢，给你们录的视频是这个万能印章啊。开机。这里有那个编号的数码管灯呢，可以看到现在是01编号暴龙。然后先来这个来试一下吧。光效的话，我没做全啊，现在只是半成全，后面还有特殊印章还没做。时间啊，然后再来听一下 Thunder Gale 的。Thunder Gale 是看一下啊，这里有个滚轮啊，滚轮是可以用来操作的，长按住然后切换成滚轮模式。然后呢，现在这个是直接滚的话，无论上下滚啊都是加，然后加1加2这样子加，然后按上顶部按键。然后改变加的数量，依次加10。然后呢，按一下这个滚轮，方向变更，然后呢往回减，然后再按一下返回去。然后呢，那个编号是在Thunder Gale编号是在70多。然后到了77之后，按一下数量变更和方向变更，然后往回减。特殊编号的话做了特殊处理的，一个特殊编号位置有两套的那个特殊印章的音效。对，这就是上到 Gale 了。然后到了特殊音效的那个特殊处理之后，按那个底部按压的话，它就会切换那个特殊印章的那个，差不多懂我意思吧？然后呢，虚了之后它就会退出来。然后还要把那个滚轮模式给退出来，然后再就可以退出调人模式。这个Thunder Gale印章，这个也还没做全，它只是做了一下基础的音效，到时候还会有扫描，还有那个顶部风扇音的。然后 Reverse 的就先到这里，然后来听一下那个跟手机的联动。然后就是它那个跟手机联动完之后，它就会把那个标志为清零了之后，你要再按一下顶部按键。然后换到暴龙，然后这个拍视频的话看不太清楚，但实际肉眼看是挺清楚的。然后呢，加，然后遇到空白文件夹的话，它会自己自增的，这就不用你手动去按了。然后退出来。
没对上。有点不灵啊。哦，刚才这个他那里面线太乱了，我这个临时给他理了一下线，然后在这里有点合不拢，然后他按钮也不是太好按。然后demos 吧 ，demos 比较好，这个 demos 是做万能印章里面最简单的部分啊，因为它只是单向通行。我操，没开机，我操！他这个压的话，用点力啊要。哇，不错。万龙啊！然后我们切到battle， 因为音效都没做全，所以它空了很多文件夹。但是如果你要听那个没空文件夹的话，你用滚轮操作就可以了。这个压的话要用力一点，这 demos。然后再听一下 Spider 正子，蓝田超人。然后你们大家应该听到它这个响了2声按压音啊，因为它这个也是轴线的问题，它那个有点卡住，就会重复触发。到时候成品的话，就是到时候做的话，肯定会做一下优化的。然后再听一下别的。然后你要听到那个到空文件夹去，然后停留住的话，你就用滚轮，一直按住滚轮，然后进入。一直按，刚才是滑太快了，然后就把那个 rolling model 的声音给抵消掉了。然后看一下。这个表在这里。这个表啊，就是根据这个表的编号来做的。然后我们听一下那个蜘蛛后面野牛吧，49、16、17、18、19、50，操！然后就切换方向好。这个美上美的编码器呢，它那个资料太老了呀，我不知道怎么写程序啊，所以就只能这么临时搞一下吧。这个是没有文件夹里面没有音效的话，它就没有声音的，但是还是可以联动 demos 的。这个是什么？野牛啊，野牛，49野牛。再听个那个 over demos。旧型虫是62号，62。
它这个调试语音的话，我做了2套，一套是日语的，一套是英语的，到时候可以自行更换。Demons 就到这吧，然后让我们来看一下大2，小樱今天到，估计过2天就能把它破了。我们切回到蝙蝠39号。然后长按滚轮退出。这个大2就是他妈的有点麻烦。给这个大2的模式重新加了12秒的通信延时，现在回了。然后加点这个函数，那等下它那个 live 形态应该也会函数。来到下面，它这个不稳定的状态就是，所以你频繁在枪械模式切换的话，它这个万能印章的通信其实是不稳定的。来听一下圣翼的，圣翼在70号，然后我们调成滚轮模式，然后把数量给它加上去，69号，然后再切换一下，然后退出滚轮模式，退出切换模式，意识一下。圣翼的这个展开，我用的是底下这个，反正底下那条不好使。然后 win charge， 它这个刚才压的是这样子。
要压久一点。咱们学一学。好，然后来看一下其他的模式。关机之后，按住顶部按键开机。debug 模式就是调音量和那个 free 模式的套数。这个是调那个声音大小。然后单按的话就是哎呀妈，你错误。保存了音量，然后先切到1.7的音量了，然后这个是半压的话就是 free 模式的套数，然后长压，保存，然后去里面听一下音量，小很多。然后到时候应该会做一个切人模式的时候，把这个长按，然后就进入到普通模式啊，忘记做了。然后呢，普通模式那个还有，现在是这个 pink 色，然后给它换一个颜色。现在是蓝色，然后红色，然后黄色，然后紫色。这外面的外壳啊透的颜色看不太清啊。然后这个是 ROE 青色，这个是什么色 ？pink 色、粉色。哦，那个是，刚才那个应该是白色的，应该。它那个里面这个外壳是那个粉红色，然后所以它看起来是粉红色。刚才说 colorful 的话就是炫彩效果。哦，忘记保存颜色了，我操！现在是绿色、蓝色、黄色、品红还是什么？然后是 ROE 青色，这个看不太明显，因为外面那个外壳透明的，这个半透外壳有颜色的。然后这个应该是白色，对，白色，然后透过那个外壳就变成了那个像这个万能的外壳，就是那种紫色的那种感觉。然后长按底部按住，然后就保存颜色。colorful 的话就是colorful 它是不应该呀。现在是红色，然后给它保存一下红色。保存红色，那个 colorful 它还没写好，忘记了，它里面没写东西，然后所以它就是那个原来的白色。colorful 的话就是炫彩效果，到时候再重新写一下光效，光效我还没写全。然后现在光效，然后还有什么？然后去扭蛋模式，扭蛋模式就是关机的时候按住底下，然后开机。这个音效你们可以自己调的。扭蛋模式 ，battle 好。如果只这样的话，就是这样两个音效，然后在半压的话就进待机。然后再按顶部的话，就进扭蛋模式的，可以直接触发变身了。然后再按一下必杀待机，必杀，然后 remix 必杀。然后就是在必杀里面循环了，然后要退出去的话就这样子压一下。然后扭蛋模式就差不多这样了。
然后就看一下 Free 模式。Free 模式里面就是在 MP3 文件夹里面，前面90号编号里面自定义你想要的音效，然后默认的话就是用特殊印章的红外位置。先用这个来听一下。操，没电了，我操！哦，充了回电啊。然后它这个续航的话，因为我录视频之前没有充电，所以它只撑了一会就挂了。它那个续航只有20-30分钟的样子，因为它用的是一颗130毫安的软保锂电池，它空间只有这么大，所以只能弄那么小的电池。然后按住滚轮开机。哦，滚轮的话，到时候可以做滚轮印章那个Jack Revice 的那个滚动必杀的效果。然后切人，它这个切人和那个普通模式、扭蛋模式那些是分开的，扭蛋模式和普通模式是一起的。刚才它那个通讯中断是因为它这里面有缝啊，我这条腰带你也看得到，它这个腰带都已经消失了。然后让我们的大2来试一下，看大2能不能驾驭得住。哦，大2的话它是那个声音模式，所以也要按一下这个，然后按一下底部它声音触发。应该他刚刚有个 ring up。啊，对了。必杀。它这个大2拖出来待机，它那个响应时间有点长，是因为它这个大2的那个联动啊，它那个码它不好搞，我也不知道怎么说吧，就是它那个延时长一点的话，它就会保证你不会那么轻易的就会因为误差之类的什么东西就把它给提前给弄出来了，就是这个意思，就防止你。就防止你那个偶尔有松动啊或者什么的，它就提前给你退出来的样子。然后呢，换一套，换萌王。
按压的音效，这个按了这个当然这个的按压音效，就这个按压音效在按了这个时候的按压音效是可以是不一样的。我懒得搞不一样的，所以我搞了一样的。然后是命令模式嘛。然后呢，那个还有一个啊，就是在调整模式下保存人物的话，那个 Free 模式和 D 叉印章模式是分开的，独立分开的。这个里面是03的话，你半压之后保存时保存了之后呢，根据普通模式的话，它还是它之前保存的39啊，就是那个8套。然后再进我们的 Free 模式，然后它又是03，它是分开的。音 up 没出来，没灵魂了。音 up 要等它放一会之后再按才会。かわいそう。破音了，这音源因为没做好，临时做。而且还有那个，因为里面线比较乱，所以可能会压到喇叭，它就比较高的音频的话，它就会破音。副 BO， 就当是副 BO 的惨叫了。然后呢，差不多就是这样。刚才用的那个，然后充电的话呢，是我们的老伙计 TP4056的芯片了。插上去之后就亮红灯，充满了之后就变绿灯了。这一期就水到这里啊，怎么能叫水呢？这么长。然后应该没什么吧。好，大伙拜拜。